你们都骗我！我不信，一定是这药的分量不够。我的孩子一定会回来的，清河，娘亲就要见到你了。 贵妃，贤妃来了。明玉给贵妃姐姐请安。妹妹来了，快坐吧。谢贵妃姐姐。你们都退下吧，我想和妹妹好好聊聊天。是是。这几日。 妹妹天天往我这儿跑，看着我吃饭，看着我吃药，也该轮到姐姐陪妹妹喝喝茶，聊聊天儿。谢谢姐姐。 姐姐，无论过去发生什么事，我们两个还是亲姐妹。我们还回到小时候那样，好不好？也是啊，你也帮了我许多。你当初从司徒坤手中把我救出来，你以身犯险。 如今齐恒不在的这段时日，你又尽心尽力的看顾我。可我的孩子，有谁会在乎我的孩子齐恒呢？齐恒他会回来的，可你偏偏要骗我，就连云姐姐也信你，你们何其火来拦我！不，姐姐，云姐姐事先是不知情的，那她怎么就不信我呢？ 从小到大，我早已经习惯了，在你身边被比下去、被忽略的永远都是我。你只会说保护我、陪着我这样的话，粘在我的身边，你可考虑过我的感受？有时候我想一想，我还不如死在司徒坤的手中。不配你救，我也不会来到这个皇宫，也不会有齐恒。 姐姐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至少这样，我还会保留着和陛下一面之缘的心动，支撑我到死。虽有遗憾，但是在我合眼之时，还会留着一场空梦。再看看现在的我，梦碎了，心也碎了。 空荡荡的，只剩绝望。姐姐，我不懂。起初姐姐对陛下是心动，如今陛下对姐姐也是一片情深啊。姐姐是苦尽甘来，怎么苦尽甘来？<笑>有了齐恒。 我以为这是上天给我的补偿，没想到还是白白欢喜。这一切都是因为，都是你！为什么我的一生跟你争得没完没了？到底什么时候我才能摆脱你呀？你知道你摧毁了我的一切，你可知道我有多恨你？姐姐，你冷静一点，你冷静一点。 就要回来了，姐姐，你为何糊涂至死？你就这么不信我吗？
明日你听，这是启恒的声音，是你把我此生所有的念想都摧毁的。还不让太医署加紧！陛下，云奇，陛下，你可终于回来了。朕一回宫，就让太医署拿出了那颗九针金桂丹来，让他们熬成汤药。这段时日，让你忧心了。何止是忧心，陛下，您这是要往冠军殿去吗？朕，陛下，陛下恕罪，陛下恕罪啊！怎么了？朕不是让你熬制汤药吗？回禀陛下。之前是臣的估算失误，这枚九针金桂丹只能熬制一副汤药，方有效果。但如此一来，只能挽救两位皇妃中的一人，另外一人就无力回天了。可是，现在有两个等着救命的人，只有一份汤药，这该如何是好啊？陛下，这次。贤妃实在是无辜啊。去永宁殿都别愣着了。这是陛下封我为贵妃时赐我的彩凤竹月，愿逐明月入君怀，入君怀解君佩，怨君恨君是君爱。来文儿，快帮我戴上。我要等陛下回来，永远记住我最美丽的时候。贵妃，陛下回来了。陛下去了永宁殿，太医说那枚九针金桂丸只够救一人。陛下他仍救贤妃。什么？你先下去吧。会来这儿的，我等他来。
他现在不能拼等是吗？换我来。他身上怎么这么凉？怎么会这样？陛下，太医刚说，前妃要是再咳血，可能就撑不住了。满婆，快去催他们，快！老奴遵旨。明月，朕不准你离开，不准！快快快！陛下，药来了。快给我。我原以为陛下对明月是厌了、弃了，以为陛下是真心疼爱婉音的，可没想到陛下的心思竟是如此的错综复杂。只是苦了她们姐妹俩，陛下。我原想去观之殿看看的，可婉音拦着，谁都不让进，说是只等着陛下呢。朕，真不知道陛下此番究竟是深情。还是无情。朕在这里，朕在这里。帮我照看他。好。